大家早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是烈烈。那今天的话，终于要来钓一下海钓场了，因为前阵子真的比较忙，刚好在忙工作的事情，所以说我都只有在钓虾。好，那今天的话就一样，我们来到林口的潮旺海钓场。今天稍微看一下，人不多。那我刚刚稍微寻一下啦，就一大早来寻一下，应该是咬3连钩红虫。那这一组钓组的话，应该是咬我在第一部影片教大家的上面1钩，然后下面3尾的。那我们来就试看看那个钓组，看一下咬况如何。那鲈鱼的话，稍微看一下咬况还好，所以说我们大家就是看什么会咬，我们就钓什么。潮旺这边的话，它就只有1池。1池的话，昨天稍微有看一下鱼种，有红鱼、斑头、金鲳、昂沙、金目鲈这些。那昨天有加放蛮多龙虎斑的，那就看今天运气好不好，会不会钓龙虎斑。OK， 那我们就赶快进去准备钓组吧。今天钓组比较简单啦，这个是那个魔术别针，然后8字环，然后这是我自己夹的，这是用铝管夹的，然后这里有一组，这一个的话就是专攻水面的，然后再接下来我下面这边是一样，这是用夹的，夹一个铅，这样它比较不会上下跑，那讯号会比较明确一点。然后这边就是接一个直线分割器，长度有人在问说为什么要绑很长，其实钓斑头这一类的，我就大概绑长钩是1旬啦，它另外一个就1旬再短一点。那钓斑头这一类，它本身吃了就黏，所以你就是要绑的敏啊，要绑的自然，所以你常让它去飘。它在水里漂的比较自然，鱼比较会吃，就是这样子。就跟在钓野场的 OK 跟斑头的时候，大家那个直线都绕到2旬这样子，差不多意思，就是要漂的自然，鱼比较会吃。对，那今天这是今天的钓组，那配上这只透罩，然后跟3000型的拉力萨，来，我们就试看看。啊，要让它透啊，有没有？拗了，还是会拗了。哎，看到这个就算了。我应该拉成这样不开。对啊，就是价钱比较高。那这也200的吧？100。嗯。你要吃上面那一钩啊？等一下哦，等一下哦，不要拉就不会打。然后你下面理一下，好小，翻头再搓。对，就是不录的时候就会什么表斑，你看。
那没有，忍不住了哦。这是哦，这是这样。是比较凶哦。对吗？应该是哦。嗯。哎。我想说中了没 ？OK 哦。小 OK。杆子便宜的就很好用了。哦，班头比 OK 还大。要吃多当然要吃班头。班头比较好吃。像我都班头都是有。卖好呢，哎呀，那么认真，哎呀，哎呀，讲唔对诶。哦，进洞，你看，比较大。对啊，又改吃虾仁。嗯，我全部吃虫，只吃虫。啊？你要小心。会啊。那么高拉不，我怕你人被拉下。应该是不会啊。哎呦，帮我拉一下。感觉今天清一色都是班头跟金仓。OK， 我们钓完了，这个天气真的是非常的热啊，现在大太阳。那今天钓下来清一色就是吃红虫，那班头跟金仓比较多，因为本来我们设定是想要钓金目鲈，但是没什么金目鲈，所以说今天的话一样就是以专钩、3连钩为主，因为茶旺这里的水流它稍微快一点，那比较人比较密集的情况下，如果钓浮标的话，很容易要一直收线，一直收线。那因为班头这一类鱼，它本身也吃比较贴，就吃很贴，所以基本上你钓浮标也不容易，就应该说它不咬的时候，瞄垂的时候很容易，因为水流太快，飘过去之后它不捡，那就反而是定在那边让它慢慢流，它比较会来捡。
好了，那今天钓下来心得，我觉得这钓组还不错。那因为我用夹的，是因为用绑的，虽然绑出来的结在水里是比较漂亮，但是因为绑的结就像有观众提到说没办法换直线，那用夹的这个线组的话，它其实就是可以快速换直线，就是说有任何的磨损或是有断掉，就可以马上剪掉，跟别人缠到，只要那一条母线在，都可以剪掉，马上再换。那因为今天金目不多，所以没有介绍到另外一组的3连钩。那等之后如果说这里有放金目比较多的时候，我再过来钓，那再跟大家介绍那一组3连钩，一样就是用夹的方式。那相对就是我觉得用夹的钓双浮标会比较好一点，因为它会向下这样垂直，比较自然。如果说你是因为斜这样编的话，它比较会因为那个结没有让它有一个直挺的感觉，所以它没办法升得很漂亮。OK， 那今天钓况我觉得还不错啦，还可以，算蛮会咬的，但就是有些号不好打。对，因为从影片中看到我其实有放枪好几次，那个戳那样真的是很讨厌，因为有时候它会来吃那个活虾，就刚好吃一半就没了。好了，那天气很热，各位记得要钓鱼，因为现在快夏天了，要来钓鱼记得多补充水分，注意防晒啊，小心不要中暑，对，不然很容易一下就黑了。记得水一定要带够。OK， 那一样就是喜欢我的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开启小叮当。那我们就下一支影片再见喽，拜拜。